大家好，这段我们来画一下扇面啊。我们先调一个颜色，太青蓝调曙红，各一半。调成一个紫色，让它红一点啊。两种颜色要调均匀。然后我们再准备一些藤黄、太青蓝，等一下画叶子用。再准备一点点太白，等一下撞到花瓣上啊。再来点墨，干净的笔去掉多余的水分，我们用这个来画花。笔尖去碰颜色，然后把笔压扁，好，这样就可以用了。扇面我们一般画的位置啊，一般也是和这个方形的、长形的都一样，它也是有黄金位置，4个点黄金位置，我们可以画在任何一个点上。画在它的附近就行了，黄金位置的附近，把这里画一朵啊。注意用笔的变化，加上一些动作啊，就像写书法一样啊，加上一些书法的用笔进去，这样它的形状会更加漂亮。画的时候要不急不慢，一边画一边对比。浓淡的对比，我们把原来分开讲解的那些关系都用上啊，浓淡干湿的变化。那么这里出现了，这个颜色很重，其他地方我们也要出现一点，要不然它就会孤立在那里。上面的水分很多，笔尖沾水，注意左右的变化。现在已经有浓淡大小的变化，那么这个浓和淡，它们的区别太大了，我们来过渡一下。这一小串就出来了，然后我们再去整理外形。
这个外形是不是有点平均了啊？我们可以加一两笔，打破一下它们的平均。左边比较整齐，右边我们就让它来点凹凸，然后干净的笔尖去调点太白，撞到花瓣里面去。一般是撞在大一点的、淡一点的花瓣上，小的不用撞。然后再增加一点点藤黄。我们用另外一支笔，还要调一点点胭脂啊。藤黄加太青蓝，藤黄多一点。然后笔尖调胭脂，把这个紫藤串联起来。然后笔尖调藤黄，沾胭脂。这一小串就画出来了，然后我们再画几片叶子。叶子一般，一片大一片小把这个大小关系用上。这样长一支，然后我们可以在下面再来一支。也是一样，要有大小。我们把叶子都是朝右边这个方向，只有一小支朝左边。这里还可以加一笔，笔尖沾胭脂，来勾叶脉。
然后我们来画一下藤。笔尖沾点墨，调一下啊。我们把这一支从左边坠下来，然后我们又长上去啊。这样刚好接上。在这个基础上，我们再画一点小嫩芽。这边这个紫藤的根紫藤的这个根部，我们也可以画一点点小叶。那么这里有一串大的这个地方从这里长出来，感觉我们让它穿上去可能更加舒服一点穿上来。这样它有一个节奏。那么这边一串大的这边也可以长一串在里面，藏在这个叶子里面，很小一串藏到里面也可以。这边来点小嫩芽。藏在里面的这一朵就淡一点。这样它就会有一个长度关系、大小关系。这个小枝也要比它淡比这个主花要淡一点。也可以用一点淡墨。把这个老枝干这些飞白，我们走一遍。然后这个花，我们用淡的颜色在这些空白太多的小飞白，这些小飞白太多，可以盖掉几颗但是不要盖完。左边看一下是不是还要加一点看一下情况，观察一下。我们画完的时候要去整理、观察，找问题，解决问题。
那么现在已经有长露主次这种关系。那么这个叶子只有这个地方有，其他地方都没有。那我们要找一个地方出现，让它们有一个呼应，不能只有一组叶子啊。只有一组叶子，它就显得孤立。笔尖调藤黄，再调太青蓝，把它们混合，沾胭脂。我们可以这边也可以出现一组叶子感觉这是画外的。从画外生了一组叶子出来。这个叶子是从这个枝长出去又回来，这个就是和它们呼应然后笔尖调点胭脂，好，这么一张小画就完成了。大家可以根据这样的方式构图可以把这个主花放上去一点，或者放左边一点这么缀一支过来然后加上一些长露叶子，要找出有呼应各种形状各种画面都可以。刚才我又看了一下，这一点和这一点只有这两个地方黑的颜色，我们再来找一下我们可以把它调整一下，把这里也来一点黑的让它们把它们减弱，就是最后调整需要我们去观察这样它就会把它引开它到处都有，它就不会孤立。如果只有那两颗，它就感觉有点孤立。好，这段我们就讲到这，感谢大家。